得来看他写的一首很著名的词《醉花阴》。薄雾浓云愁永昼，瑞脑消金兽。佳节又重阳，玉枕纱橱，半夜凉初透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有暗香盈袖。莫道不销魂，帘卷西风，人比黄花瘦。这词我们大家就是太熟悉了。这重阳节的时候啊，愁云惨淡，没个好心情。为什么没有好心情？因为我的那个他不在家。很简单。所以玉枕纱橱，半夜凉初透，整个这个家里头一切都是那么凉冰冰的，凉森森的，没有一点生气，没有一点生机，就是因为我的他不在家。怎么办呢？那就喝上几杯酒，暖暖自己差不多快要凉透了的这颗心吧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正是黄昏时分呢，更加的思念在远方做官的他。喝上两杯酒，喝着喝着突然闻到一股暗香啊，这个暗香暗字用得太好了，这偷偷的香，静悄悄的香，在你不经意的时候突然袭来的一阵香啊，有暗香盈袖，更加让自己不但沉醉而且混乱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有暗香盈袖，莫道不销魂。你再不要问我是不是这个时候我已经黯然神伤，是不是我这个时候早已经是泪流满面。你且看，帘卷西风，这是倒过来说的，帘子不可能卷西风，是什么呢？是西风卷帘时，那人儿比那黄花还要消瘦，还要憔悴。这个人比黄花瘦，哎，前面他曾经说绿肥红瘦，他是用这个把这个花形容的像人一样，很消瘦，很憔悴。要人比这花都瘦的话，这人就有问题了。但是这个有问题的人呢，是美丽的，美丽而有情感上很感伤，这叫人比黄花瘦。你不能说比喻成别的，那就没有美感了。这首《醉花阴·重阳》写在李清照和赵明诚两地分居的岁月里，在李清照和赵明诚在青州老家度过了13年静谧的家庭生活后，赵明诚被重新启用，调任莱州知州，李清照留守青州。又遇重阳节，李清照思念远方的丈夫，写下了这首著名的《醉花阴·重阳》。在写好之后，李清照寄给了在外地做官的丈夫。面对妻子深情的思念，赵明诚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呢？据说呀，李清照把这个《醉花阴》写完之后，寄给在外地做官的赵明诚，寄托自己做妻子的一份相思之情。赵明诚看了以后，哎呀，写的太好了，他怎么就写的这么好呢？先是很感慨，很赞叹，就看了半天之后啊，又生出几份惭愧来。这老婆的词写的比自己好，再看一阵子，就惭愧之上生出一些嫉妒之心，怎么能他比我写的好呢？这不成啊！是吧？往常总是我赞叹他写的词，那不成。我现在好歹也是国家干部，在外做官，
是不是？我也得写几首词让老婆看看，我赵明诚不但会鉴赏文物、收藏金石，而且在才情方面也不让巾帼。啊，这话说反过来了，本来是不让须眉，他也不让巾帼。那好了，怎么办呢？采取点具体措施。痛下决心，不上班了，请假，把自己关在小屋里头，三天三夜废寝忘食，在那写制造诗词，制造了50首词，就贺他这个醉花阴的。辛辛苦苦写了三天三夜，那也不容易，我们谁写三天三夜能写出50首来，是不是？写出来了，赵明诚啊动了个脑筋，挺坏的，他就把那个李清照的醉花阴呢就掺到他这50首词里头，然后找他好朋友陆德夫，见了陆德夫，德夫你还看看啊，最近那个我产生了一批作品啊，您给看看我这作品怎么样。陆德夫很有鉴赏力啊，这拖着腮帮子看了好半天，哎呀，这哎呀，你让我怎么说呢，就三句写得好。赵明诚，哪三句？莫道不销魂，帘卷西风，人比黄花瘦。醉花阴重阳，薄雾浓云愁永昼，瑞脑消金兽。佳节又重阳，玉枕纱橱，半夜凉初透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有暗香盈袖。莫道不销魂，帘卷西风，人比黄花瘦。